3口一碗面。那个大哥骑了个电动车骑过来，3口一碗面，味儿就跑了。Hello 啊！樱桃都出来了，樱桃怎么卖的？这个点点给你算23，我就要1斤，可以吗？可以，只要1斤啊。啊，多了我吃不了。添25块钱要得不？可以吗？可以。今天咱们不走远了，是一家我经常去吃的重庆小面，也是一家社区面馆。他们家就是晚上会营业到凌晨2点的那种，贼巴适，适合我。要2两的那个豌杂，2两的牛肉，好，到了吗？对，然后再加2个煎蛋。泡菜没有多少了，来一点吧。他家泡菜可好吃。哎呀，谢谢。我感觉我里面今天穿个红色，好像秋意啊。先要了一个牛肉的汤面，还有一个是豌杂的干拌面。这家是个重庆小面馆，哇，这个豌杂也是我吃他们家吃的最多的一家。第一口先吃豌杂面吧，这里面放了特别多藤菜。3口一碗面。来。那个大哥骑了个电动车骑过来，3口一碗面，味儿就跑了。放点醋。我今天要的是两个2两的，晚上嘛，咱们别吃太多了啊。这一口看一下，大晚上来这么一碗面，谁不迷糊啊？放的醋太好吃了，一下子升华了。他们家的煎蛋，专门拿了一个小铁锅煎的煎蛋，最好吃的。烫不烫？还好。快放！还好。心急吃不了热煎蛋。他家其实跟我在重庆吃的小面味道是最像的。来吃一口里面的臊子。里面的豌豆好趴哦。我觉得他们家好吃的原因就在他们家这个油辣椒，真的很香。面得赶紧吃，面要坨了。青春不可等，面也不可等。但凡小嗦一口，你就尝出那个味儿来，那滋味挠的。我想喝可乐，这个可乐跟我觉得还挺配的哈。中国红。哎呀，虽然天气冷的，但其实挺凉爽的，我觉得。废话。太爽了！接下来吃完汤面，我怎么看放在旁边一会儿怎么变得这么大一碗了？我先把里面的牛肉吃了，这坨肉，你看他们家这个一坨，挺划算的。看一下，这个牛肉炖的可怕了，看起来好像是柴的，不，可怕了。好吃，它吃很。牛肉的味道就是汤的比干拌的会稍微淡一点，但会都有那牛肉的香味儿，有卤香味儿。还得放醋，吃面就得放醋，不放醋我感觉缺点啥。还有一坨牛肉，加醋升华，哇！还有，我那几坨牛肉凑起来都可以当一块小块牛排了。大家吃面里面喜欢配小白菜，还是喜欢配这种空心菜，这种藤菜？四川人就是说藤菜。
有一点点辣，其实还是。哇，好爽！碳水快乐，2碗面必须得配2个煎蛋，浸一浸这个汤。这个都还是烫的。哦，来了一个足球队儿，不好意思吃了。妈，来啥子吗？感觉这个2两好像一下子又没了，这个也只是最后一口了，就跟化妆品一样，要没都是一起没的。汤面的最后一口，还滴了汤的。我要吃面吃到最后越吃越香。快速的做了2碗面，我发现我吃面真的好快啊！迅雷不及掩耳，真是开机就关机。那我们这期节目就到此结束了，大家一定要好好吃饭，好好生活。喜欢小狗的一定要给我点个赞哦。